假如地铁所有箱子聚会，这就是实力太强的孤独感吧？整个顶级聚会只有我一个人，看来以后我得低调点了。对不起大哥，我来晚了。没事没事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空头香，就是那个喜欢落在公车上的空头香吗？那几次都是意外，绝对不是故意的。我站这个位置应该没人反对吧？我大哥可是超级物资箱，地铁顶尖的存在。照你这么说，我还能开出黑卡，黑门里面还能开出超级物资箱，那我是不是你老大的老大？哈哈哈！你们几个都别吵了。不是，这里什么时候多了个垃圾桶6。想当年我在哈弗基多么风光，现在却沦落到这种地步，人生真是大。这个叫唧唧歪歪的，能不能好好睡觉？